我们就晓得，只要是物质都会放光。啊，那我们这个身是个物质的，它怎么会不放光呢？啊，光的大小，光的色彩，确实是我们的念头。啊，所以真正有功夫的人，他一看就晓得了，不需要再问你啊。啊，你是善人是恶人，用不着辨别，一看就知道。本经，立佛现光品，第38品，啊，里面有这么一段经文：阿弥陀佛，借于掌中啊，放无量光，普照一切诸佛世界，施诸佛国，悉皆明了，如出一旬。一旬是很短的距离啊，中国古时候，这是一个长度的名称，八尺，不到一丈。啊，八尺叫一旬。啊，佛掌中放光。啊，那我们知道，这大乘经里面常说，佛有常光，有放光。啊，常光是身光，佛有，很明显。我们有没有呢？有。我们的光隐秘了，佛能看到我们，我们自己看不到。隐显嘛，哎，那我们身上有光，怎么证明我们身上有光？不难。有定功的人看得到啊，不必要很深的定，有的小小的定功就能看到啊。还有现在学气功的人能看到啊，气功讲气，实际上就是光啊。佛经上讲光，他讲气啊，所以叫气场。你身光大小不一样，声光颜色不一样啊，为什么会有这么多差别呢？就是与你的思想行为有关系。你的心清净，大概光是金色的、白色的啊，这个光都是非常好的啊，说明你身体非常健康，身心清净。如果你有烦恼习气很重，你心情不善啊，行为不善，有光，你的光是灰的、灰色的啊，或者是暗红色的，那光不好看，那都有啊啊，这是修气功的人的时候，他们都有这个能力啊。啊，我们碰到的时候，他都告诉我，所以有这个能力，对他有帮助。为什么呢？一看人就晓得他善于恶。啊，那不善的人呢，就回避他。啊，敬而远之，善人呢，就可以亲近他。他有这个能力了啊，所以我们知道啊，他为什么能见？实在讲也很简单，原理就是他的心比我们清净啊，所以这个能力才能够现前
那么也有很多气学气功的，是很高的这个段数，可是到最后啊，他的能力完全丧失掉了。为什么会丧失掉了？对名利一起贪念呢，他的功夫就失掉了。这有名气大了，就供养多了，出名了，人家现在恭维多了，这一恭维傲慢心起来了。一沾到钱财的时候贪心起来了，他功夫就失掉了。那还有一种人能看到什么人呢？孩童两三岁的小孩，他看到他心清净，他没有杂念，他没有烦恼，他会看到。渐渐长大之后，他慢慢就消失了，就看不到了。那是他被外面环境污染。这个东西是真的，不是假的。那是佛在经上告诉我们，只要是物质的现象都会放光。这个光是什么？这个光就是它的振动，它的波动现象。那佛经上讲的不得了啊，佛经上告诉我们呢，它这个波动现象周遍法界呀，我们在环圆观上看到的。贤首大师举例子是举一微尘呢，一尘周遍法界。一尘怎么周遍法界？波动。为什么？因为物质是波动现象组成的。这是现在量子力学都说出来了。他说是我们的心念累积。连续的一种现象，根本没有物质存在。所以物质如果仔细再分的话，就分成了波动的波动存在。那物质这个现象呢，有很多种呢，频率不一样，频率慢的就变成固体，泥沙石头变成固体，稍微再快一点的时候就变成树木花草，再快一点的就变成动物，那最快的呢，就像现在电磁波，我们的电讯，这是最快的，所以通通是，所有的现象无非是这个意念的。波动频率不一样所产生的。所以你从这个地方来了解呢，我们就晓得只要是物质都会放光。那我们这个身是个物质的，它怎么会不放光呢？光的大小，光的色彩，确实是我们的念头。所以真正有功夫的人呢，他一看就晓得了，不需要再问你你是善人是恶人，用不着辨别，一看就知道。那么这个呢，这一段讲的是放光。这放光这有特别的因缘。这是传递信息，
放光是传递信息，像我们现在用手机，一拨手机，你看这个电波马上就出去了。在地球那一边的人立刻就接通了，信息就给他了。这都是放光啊。阿弥陀佛能放，我们这也能放啊，没他那么大。没他那么自在。我们要是没有这些机器的就不能放光了。但是还是能放。我们的念头念到哪里光就到哪里。我们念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极乐在极乐世界，我们这个光他就收到。我们自己不知道，他那里收到。那我们这个念力放出这个光，也是色彩不一样。光的强弱不一样，跟你的念头成正比例。在日常生活当中，我们接近的亲人，古人所说的母子连心呢，那个感应特别的敏锐。两个人在两个地方，真一想念呢，那边就会起感应。这个事情不是假的。佛放光，普照一切诸佛世界，十住佛国皆悉明现，如出一旬。那我们要问，阿弥陀佛掌中放无量光，我们这个地球有没有接到？有。我们是不是在佛光之中？是在佛光之中，一点都不错。那为什么我们还迷惑颠倒？我们还造作罪业？这不是佛光没照你，是你自己躲藏在一个地方，让佛光照不到你。那躲藏在哪里呢？躲藏在妄想分别执着里面。这个东西把佛光障碍掉了。三重障碍啊。如果你能够把执着放下，你就能够见到佛光了。见到不多。再能把分别放下了，那你就见得多了。如果起心动念都放下了，你就完全见到了，你没有障碍了。那我们生活在一切诸佛如来光明遍照之中啊。什么样的业障啊都消除了。所以学佛不放下不行啊。不放下了，只能在文字里学的这个不得受用。如果我们真的能放下，真的就得到受用。读经听经
确实智慧增长啊，智慧管用啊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